今天国庆节，咱们不挑战枪了，咱们挑战随机捕捉一名路人。兄弟不打兄弟。喂兄弟，你回答我一个问题，我就放你生路，好吧？喂。兄弟你在哪？说了让你别打，你非得打，你打得过我吗？说白了，兄弟不打兄弟，你回答我一个问题，我把所有装备都给你。不打兄弟，兄弟真不打，别打呀兄弟，别打，你打得过我吗？你真的打不过我，你回答我一个问题，我把所有物资都给你。今天是国庆节，我只想做个采访。你真打不过我兄弟，你就回答我，你开麦跟我交流一下行吗？兄弟别打，你回答我一个问题，我直接把所有物资给你，可以的话你就趴下，可以的话你就趴下。别打兄弟别打，我帮你打死他。你别打，来你回答我一个问题，你能开麦吗？我刚已经打死能开麦。 OK， 今天是国庆节，你想怎么祝福一下国家？中国人民万岁！连一个小孩都有这个觉悟。祝全中国。祝福语啊，要祝福语。即使他文化水平再差，他也会上网查。祝国家未来发展的越来越好。你是在看视频学习吗？你帮我打一把，我真的不想。哦，我语文不行了，我12了。12读几年级啊？我语文不行。几年级啊？6年级。啊，6年级算了吧，看你语文水平还是有限的。来，我直接给你了。今天是国庆节，也是祖国的生日，祝中华人民共和国生日快乐！